大哥说这台 Mate 60 Pro 是当时送给老婆的生日礼物，这台手机也是被老婆亲手摔坏的，心都碎了。手机已经摔歪了，主板上的电池排线座和尾排的连接座已经损坏，粉丝到售后看过，说是修不了，只能换主板。粉丝说希望我们一定将手机修好，保住手机里面的资料，要不然老婆肯定不会原谅自己的。兄弟，惹老婆生气的滋味不好受吧？主板除了排线座有损坏，整体还是非常好的。通过显微镜观察，我们发现手机的故障并不像我们想象的那么简单，在电池排线座周围掉了好多元器件，保住资料还是有把握的，毕竟 CPU 和硬盘没有受到什么伤害。接下来我们开始更换这几个损坏的排线座。Mate 60 Pro 电池排线座是在叠层小板上方的，所以我们在更换排线座的时候就不能再像其他手机主板一样直接用热风枪去拆损坏的排线座了，不然叠层小板是非常容易出现虚焊的。那接下来的画面就有点惨了，我们打点焊油，用烙铁将它们挨个烫下来，再用吸吸带配合烙铁将焊盘处理干净。接着我们找一颗稍微大一点的电杆，给排线座的焊盘上进行镀锡，这样方便我们在接下来的操作中更容易的将排线座和尾插排线座焊接回去。打点焊油，将排线座放在焊盘上，风枪加热，控制好位置和风枪的温度。排线座吸点融化的时候，我们轻轻的推动它，给它来一个归位。好了，排线座就搞定了，剩下的就是电池排线座周围的小元器件了。我们将板底上的焊盘刮出来，打点焊油，镀一点锡，从其他主板上找到相同大小的电阻、排杆，将它们挨个焊接回去。这些元件都很小，所以我们在操作的过程中手工尤为重要。修手机真的不像大家想象的那么简单。好了，接下来我们将主板清理干净，将主板再次安装回机壳，搭上屏幕，开机进行测试。手机已经成功亮屏开机了，不得不说华为的手机质量还是比较硬的，手机已经可以正常进入到系统了，粉丝的资料都已经保住了。但为了完成大哥的心愿，我们的维修并没有结束，我们准备一套新的后壳总成给大哥安排上，让大哥的手机能够焕然一新。我们将中框上的所有配件挨个拆下来，再装到新的后壳上面。接下来将主板安装回去，确认没有任何灰尘的情况下，将摄像头安装回去，装好电池，开机进行测试手机的各项功能一切正常。每一段感情就像每一款经典的手机，都值得被珍惜和呵护。有时候它们可能因为一点小意外而受损，但正是这些经历让它们能够变得更加坚固和珍贵。希望大哥和大嫂能够重归于好，幸福美满。愿你们的爱情就像这台被修复好的 Mate 60 Pro 一样，再次焕发耀眼的光彩。